可能留学生锐减，美国大学可能会面临另一波所谓的关闭潮。因为美国前几年呢，已经有出现一波所谓小的学院呢，因为招生不足的问题、财务危机、企业捐款不足的问题，面临着倒闭，已经倒闭了，不是面临倒闭。那全美国大概有4000所大学院校啊，包括大学，包括 college，有2000多万的学生，养了400多位教职员工啊，包括教授到员工，这样子一个庞大的一个事业体。这一波的疫情，包括美国对这个全球各地的禁飞、签证的取得的难度的增加，还有未来的不确定性，以及健康，美国现在是重灾区，健康的 concern， 让很多留学生呢会却步。那留学生这些又是美国支撑美国很多大学的一个最重要的财务支柱。一个不成文的秘密就是，基本上大部分的留学生，几乎90%的留学生都是拿全额的学费到美国来念书。本地生当然有收到很多的所谓的 financial aid 政府的财务资助，或是政府的补助或者奖学金，但是留学生大部分大体上都是拿不到这些，所以基本上是拿留学生的这个全额的学费来补贴美国本地生的这个学费。但是现在留学生减少，根据美国教育机构的统计，现在只有2018到2019大概有110几万留学生，那中国大陆占了1/3以上啊，包括香港。那这一波疫情让留学生却步不回来，加上现在从3月开始以来，全美国各大学全部停摆，全部都是远距教学，像我们这样子，就像我跟小明讲，我们这种远距这样子来上课，也让很多人不愿意，认为不值得这个钱。因为美国现在的这所谓的高等学府，这个大学教育实在学费太贵了。我想欧洲便宜很多，这个美国太贵了。美国一般现在大学大概要没有个5万到7万多块是没有办法这个训练大学的。除了州立你不要看你是本地的州民的话，你2-3万；你是外州的到本州来念公立的，念州立大学，你也要4万多块，是非常高等、非常高消费的一个高支出的一个学费。您怎么看留学生的锐减？美国大学这一波的这个情况，会不会面临另外一波关闭潮？欧洲有没有同样的情形发生？这确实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过去呢，由于世界上其他国家的这种中产阶级的崛起，比方说像中国这种，就是百姓们的这种富裕程度提高之后，这些就是中等人家，不敢说是中产阶级了，咱们就说，在中国这种中层的有钱、稍微有点钱的人家，开始让孩子们去到海外受教育。这个里边确确实实给西方这种教育提供了一个机会，就是说，发展的机会。其实，如果没有这种国际留学生的话，西方的很多大学可能提早多少年就已经关掉了。没错，没错，哎，没错。我们像最简单的例子，比方说现在台湾很多的这种学校都要面临关闭，因为这里边有个大问，台湾的情况更特殊一点，台湾这种人口出生率的大幅度降低，少子化，少子化导致这个学生人数急剧减少，很多学校没法维持。没错。所以这是一个，就是说，其实欧洲国家也面临这些问题，他们也面临这种人口的这种衰减，这个大学的维持问题。所以这样的话，海外留学生呢，实际上，一个方面是从人数上把这个大学给撑起来了，再一个从经济上把这个大学给撑起来了。当然，我回来说过一句，就是说，西方大学的话呢，他们过多的在这个财务上，用心思了，在对这个国际留学生上，但是特别是对中国留学生上，比方说像中国留学生在美国，刚才您提到的占了1/3，这个比例可能1/3可能要高一点。那么这个比例，假如美国不单单是光为赚钱的话，他如果能把这几十万留学生，每年几十万留学生培养成一个能够接受普世价值的人，那这样的话，我想美国的收获会比这个更大一点。假如美国每年给中国培养了30几万、40万，能够真正了解世界、接受普世价值的这种
种子出来，那么美国的未来的收益会很大很大。现在只是考虑钱的问题，光看到中国人的钱了，完全没有考虑中国人的国情，没考虑中国人的苦难。说句不太客气的话，美国这些大学他们也该倒霉了，该清醒清醒了。他们应该认清到这场灾难的根源就是中共，他们倒霉就是因为他们对中共过去太漠视中共的恶行了，对中国人太冷漠了。我想这也算是他们的报应。所以很多问题上，他们如果说这30-40年的时候早点清醒过来，中国派到美国的留学生都能够接受普世价值，这样的话，起码有上百万的人从海外回来，那中国的情况绝对不会是今天这个样子。所以这里边他们这些大学，他们自己没有尽到他们应该尽的义务，没有尽到他们应该尽的责任。他们大学不是一个赚钱的地方，所以他们只是把中国留学生当做一个赚钱的工具来。这说句不太客气的话，确确实实是他们的报应。谢谢。你讲的没错，就是过去如果美国这些大学的政策这 policy， 如果过去这10-20年没有说锁定那一群所谓的富有人家的小孩的话，其实美国很多大学早就关闭了，就是很自然的淘汰掉。但是因为就是这一波20年来，亚洲的这个所谓的那一批这个能够付学费的这个留学生源源不断到美国来，让美国这些大学发现尝了甜头。他认为他这样可以维持他的这个学校的经营，所以而且不止维持学校，而且还扩大招收。所以现在如果发生这个事情，可能自己也要负很大的一个责任。那现在美国很多大学在关闭之前，现在开始面临最近开始面临所谓无薪强迫休假，那学校也可能开始减薪，也可能裁员，然后企业的捐赠也减少了，因为这一波的经济让华尔街股市这个大跌，让美国企业很多面临倒闭。他当初本来企业里面都有一批所谓的要做公益的基金，也没办法再捐给学校了。那学生又减少来，学费又少收，那支出呢还是维持住。像我刚才看了一下这个 UC， 美国加州大学这个 Berkeley 跟这个 UC 这个 LA 的他们的系统，下年期9月份的学费还是没有涨，还是维持原来。所以7万多的美金一年的学费，对很多人来讲会是一个很大的负担。美国肯德基大学，我刚才看了一个资料，它本来一年新生大概有4500万人，现在已经大概初估大概有1000人不会来报到，所以大概已经只有3500人，所以一个学校等于将近1/3的人没办法来报到，对学校的财务是很大的一个负担的。我这个就看看吧，看看。您觉得这波这个美国大学潮的这个关闭潮有可能出现吗？你觉得呢？我们要看，如果疫情拖到9月份，那肯定的，这些大学就完蛋了，肯定很多大学要完蛋，因为学生不能去报到。不要说像1/3，因为这个学校的财务平衡它有一个底线，比方说3000人以上，这个财务才能平衡。如果低于这3000人的话，这财务学校亏损它就没法维持了。如果3000人，他就能持平，他就能维持；如果低于3000人，他就亏损的话，他就不能维持。所以这里边有个底线问题，不是说来几个学生，你不能够来几个学生就招几个老师，就几个教室就启用几个教室，它不是这个情况。这个大学它正常维持的话，它有个基本的框架，基本的这个架构在那儿，必须要撑下来。那这个开销是有个最低限度的，所以这里边如果说9月份之后，还有1/3学生不能去复校，不能报到，那我想很多大学可能就维持不下去，所以这是个很大的事情。他有的这里边不是说他可以解雇1/3教授，他就能撑得住这个学校的。所以这里边，比方说这里边的人和这个学校的花销和这个招生的这个比例，它是有一个最低限度的维持。你低于这个限度之后，这个学校就不能维持了。所以真的到9月份。要看这情况，如果9月份美国疫情还得不到根本性的就是说抑制的话，那确实很多大学可能要完蛋，这个事情非常非常严重。而且我们可以看到，航空公司这种售票已经推到10月份了，
没错，没错，它这种很多控制很多都没有航班。啊，你这学生怎么去美国啊？航空公司都不敢开通，那怎么能去美国？这些事情很大问题啊！而且这还有一大问题在于，很多家庭是不是也要破产了，还能付得起付不起，这就是6、7万美元的学费，这也是个大事情啊。所以这里边很多就是说学校教育以外的很多因素在影响这个学校，所以它不是学校自己能够做主的事情。所以这里边确确实实很严重。这场疫情的灾难，应该说已经超出了人们的想象，而且很多超出人们的控制范围了。比方说，像很多行业，它自身没有能力抵御这场灾难。像航空公司、什么运输公司，人不出门了，你这个运输公司，你天大的本事也没有办法呀。所以这个里边它只有倒闭了。所以这里边的很多灾难是完全没法，就是作为它这个自身行业根本没法抵抗的。而且教育也是个问题，你很多学生他不能到学校去报到，再一个，很多学生可能家里边已经破产了，他根本付不起这学费了，那这也是个大问题啊。所以这里边很多事情，它不是说学生想不想上学的问题，而是能不能上学，去得了去不了的问题了。所以这是边，而且这里边最大问题就是国际社会如何来追究这场灾难的责任。那这个问题可能会以后会越来越严重，因为这个损失太大了，很多行业很多人，这个怎么办？这是一个很大需要考虑的问题了。谢谢，谢谢。对，除了这个财务跟关闭潮啊，其实美国今年秋天的大学也面临一个高度不确定性。我所谓的高度不确定性，就是说什么时候开学，因为就您刚才提到的，疫情不晓得什么时候会结束，也不晓得什么时候能控制。那秋天有可能回来。那美国很多大学已经开始研究，到底是要提前还是要延后。有人讲说要提前，赶在感恩节之前呢结束这个 semester，因为美国是大概到圣诞节 Christmas 才会结束一个学期。那因为到了这个 Thanksgiving 感恩节的时候，都是有个长假，学生都会回家去。回家去呢，因为怕担心学校担心可能会第二波疫情来之后，又把病毒带回学校来，所以现在很多学校在研究说，我是不是提早一点开学，8月中就开学，不要等到8月底或9月初，赶在感恩节之前就把整个学期全部上完，这是一种想法。另一种想法就是说，我如果延后一点开学，本来的教室、本来的课堂本来是容纳30-50个人，有些大教室、大课堂可能100-200个、200-300人的设计，现在你怎么样维持所谓的 social distance， 维持社交距离？因为你一维持社交距离，本来能容纳200个人，现在只能坐100个人，甚至更少。本来能够坐500人，现在只能坐150人，那其他人怎么上课？这个问题，这个技术问题，现在美国大学都伤透脑筋，因为我自己有小孩在念大学，到现在学校没有一个guideline出来，都是高度充满不确定性。确实，这也是个根本就是现在已经超出了学校自身的这种能力控制范围的事情，他学校根本没有办法。如果疫情不能控制住，那学校实际上没有多大的选择空间。你像这保持社交距离这个问题，那这个没办法解决啊。你说这个教室里边，过去可以放30个人教室，你现在放10个人，那教授也不够，教室也不够，这怎么上课啊？是不是？对啊，没法维持啊。你不能让教授为了10个人上一次课，把一个班上3次课，那教授也承受不了啊。这是很大的问题。还有像宿舍也是个很大的问题。宿舍万一有一个人确诊的话，你到底要不要隔离？怎么样隔离？是不是要回家隔离？还是你哪里还场合可以去专门收这个确诊的？还有这个学校里面的餐厅本来都自助式的，美国这个大学全部都是自助式的，你现在根本大家不敢自助式的，没有人敢吃 buffet， 对不对？你现在改变运作方式，改变运作就必须增加人员，是变成合餐或怎么样？这都是很大的改变，那个高度充满不确定性，我真的不晓得今年秋天怎么样的开学，然后能不能够如期开学，这都是很大的问题。我想欧洲也是可能像英国、法国、德国有很多留学生啊，所以同样也会碰到这个问题。英国会更惨，英国会更惨。嗯，英国的情况也非常不妙。怎么讲会更惨？
英国的外国留学生比例更高一点儿，他的这个情况会更，他的就对外的留学生的依赖程度更高。他很多学校基本上大多数都是外国留学生，如果外国留学生都不能来的话，那英国的学校肯定没法维持，更没法维持了。他的这个对外的依赖程度更高。美国人口多少啊？美国的学生多少？而英国的学生自身他的人口数在那儿摆着呢，而且他年轻人那么比例那么低，他更依赖外国留学生。如果外国留学生都不能来的话，那他更惨了。所以这英国的情况也会非常非常的不妙。那照你这样讲，英国的情况可能会比美国更惨。很有可能，因为他的对外留学生的依赖程度更高，他外国留学生比例更高，所以他这个问题会更大。而且英国的学费也比美国高。英国现在大概一年大概多少钱？几英镑？我看比较高的七八万英镑的都有啊。哇，那比美国高，等于将近快9万美金了，8、9万美金了。是啊是啊，他这个费用，所以这里边很大的问题啊。这家伙，外国人如果就是说英国现在疫情实际上也没有完全控制住，而且外国留学生是不是能够回来，现在这个情况也很难说啊。英国有没有对国际间禁运？我忘了这个事情。那倒没有，但是毕竟现在有一个问题，整个就是说它这里边现在整个欧洲基本上都处在这种半停滞状态，这个基本上都是这种问题。现在整个国际上的这个空运，现在实际上都在这种，都是就是说英国是进英国要隔离14天，什么人进英国都隔离14天先要。所以这个事情很大很麻烦呀。好，我们在最后一点时间呢，讨论一点跟疫情没有关系的。华为的前财务长，3个我们就想跟小明来谈一下这个美国的经济。说到这一波的疫情啊，美国在昨天全美国确认的死亡，这次疫情有超过10万人，光加州所谓确诊的就超过10万人，那全美国确诊的已经168万人。这个对美国来讲是很大的一个冲击。那昨天美国这个 FED 联准会，也就是我们讲美联储发布了一个所谓的褐皮书 Beige Book， 里面提到的美国的经济，整个经济是 sharp decline， 就是非常急剧的下降。它跟联准会根据它在全美国12个地区的这个联准会的分行的资料统计，几乎各州各个区域的经济是严重下滑，零售业是完全几乎停摆，受创最严重的就是在交通、在旅游、在航空、在餐饮、在零售，重创严重。然后美国现在有个数字，就是说失业率已经高达将近4000万人，实际确数应该是还不到3900万，将近4000万人。失业率已经上升到14%到20%之间。在这样子一个情形之下，基本上一场疫情3个月，从3月中到现在3个月不到，把这个川普所谓的这个每天面带微笑的这个经济成果跟这个股票的这个股市的这个上升呢，这个都放在眼上，全部一笔勾销。你怎么样来看待美国美联储联准会的这样的一个褐皮书的一个悲观论，跟川普的所谓的连任之途到底会怎么样？确确实实这个情况比较严重了。因为这个里边有一个大问题，这个经济一旦陷入停滞之后，这个拖得越久，这个就损失就越来越大。这个不是一个静态的关系，而是会急剧积累的，就是这个负担会越来越严重，这个负数会越来越大，所以这是个大问题。比方说刚开始第1个月它停的一部分，那么第2个月再停，那个企业就有可能倒闭掉了。那这个就未来会越来越严重，就跟滚雪球一样，这个负担这个债务会越滚越大，而且越快，所以这是个非常不妙的事情。从目前来看，我们现在还看不到这个疫情真正到了被遏制的这种程度，现在还达不到，就是说只是说增加的速度在降低，但是还远远没有到这种能够控制住，或者说基本上
维持这种比较静态的平衡这种状态，还达不到这种状态。所以这个经济形势这么下去，确确实实令人很担忧。而且这样下去的话，应该说对川普来讲恐怕是一个极为不利的事情。那么现在就看，如果6月份这个疫情还得不到有效控制，美国经济还不能够完全恢复，现在有些州不是在开始酝酿着要开始恢复。对，那么如果这种恢复还是不是很顺利的话，那么拖下去再拖1-2个月，我想川普恐怕就完了，这件事情上就没有什么挽回的余地了。这个对经济的打击，而且现在好多很大的，比方说美国，你像很著名的一些出租车公司、航空公司，这么拖下去肯定要倒闭的，这个倒闭这就没有救了。所以这事情上这是个很大的问题。它一倒闭，那么有大批人失业，失业这些人他们就没有购买力，会有连带其他行业跟着失业。那么这么下去，其他行业也会受连累，也会倒闭。所以这么下去的话，会形成这种恶性循环。所以这是个很大的事情，要尽快从这种恶性循环里边摆脱出来，这才是当务之急。现在就是说，如何能够尽快的控制住疫情，这确实需要川普来动动脑筋，或者说采取一些比较果断的措施了。谢谢。不过你讲的这控制疫情啊，真的是非常难。美国到现在来讲，这个光测试 testing 都没办法做到。纽约这各州各城市，纽约是全美国最大的城市，光我们纽约市要怎么样 reopen 这个城市都没有定论。这个州长库莫到现在不敢做决定啊。那一般来讲说，很多商家现在慢慢在开放，但是也没有人敢开放，因为开放了发现没有人来，也没有人敢出来啊。这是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纵使你开放了，纵使你重新开放，也没有人来。还有刚才你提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美国现在经济等于是螺旋状的这个恶性循环，这个产业连带另外一个产业，这个连带另外一个产业。把所有产业都搅在一起了，所以就没办法搞。因为每个礼拜200-300万、400-500万人，5-6-7最高的是700多万人申请失业救济金，这很可怕的一个事情，而到现在没有停止。现在是6月份，而且美国那个白宫那个医疗顾问也讲过了，这一波的疫情秋天、冬天之后可能会再回来，对不对？那如果可能再回来，这个可能就 possible。如果比方讲，今年美国总统大选是11月6号，那已经是冬天了，进入冬天了。民主党大概7月份会确定拜登出来选举，共和党这个可能就是8月份会确定这个川普连任，出马来连任。11月6号选举，万一10月再来一波，我是觉得根本川普也不用选。现在几个民调，我提供小明您参考。现在几个民调，我昨天也看了一下，几个民调有10几个民调里面，现在川普的民调都已经落后于拜登。拜登没做任何事情，拜登你也知道，拜登也是个政客，他也并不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人。但是在民主党里面蜀中无大将之下，桑德斯退选之后，等于拜登是这个护来，而在拜登获得这奥巴马、希拉蕊所有的还有黑人的支持。他等于说基本上他没做事情，这次疫情他也没做事情，但是他民调现在起来，他的民调现在最近这10几个民调，包括 CNBC， 包括 CNN， 包括 Gallup， 包括这个还有那个 Quinnipiac， 这10几个民调里来最低的他都有42%，最高曾经可以拉到53%，已经超过50%了。川普的民调呢，最近这2-3个礼拜呢，最低已经跌破40%，现在3.9%，最高也才47%而已。所以他大概平均落后拜登大概5%左右，这就是为什么。这时候回到刚才您讲的，就是美国现在经济是螺旋状的这种恶性循环呢，川普找不到解药。前一波的2.2兆美元的这个所谓的纾困案起不了什么作用，只是止住股市，让这个道琼已经跌了1万多点，能够回到24000、2万5。但是大家也知道，那个股市是灌水灌进来的，是强力把它买回来的。你怎么样看待川普？怎么样有什么解招可以解除这个问题？除了疫情控制，但疫情又控制不在他手上。
现在确确实实有点比较难办，就是说现在的经济问题，这需要一个就是实实在在的，必须你得有个动力把这经济拉起来，而这个动力现在很难找到，所以这确实对川普来讲，经济问题过去是川普最自豪的事情，现在已经成了他可能最大的一个弱项了。现在在疫情状态下，关键问题就在这儿，企业没法开工，工商业都不能正常运作，百姓们待在家里边儿。另外还有一些刚才就是说这个有的报告提到，有些人他待在家里边儿得到的联邦的资助比他打工挣钱还多，或者说跟打工挣钱差不多，而且还不用做事情，每对他们不做天在家里。事情，这也是个很大的问题，所以他就更没动力了，所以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这几千万人领救济金，这确实是一个不得了的大事情。所以就是说，如何能够把这个找到一个就是一个支点，把这个经济撬起来，否则你这么下去的话，确实对谁来讲也是个很大的问题。而且这里边关键就是拖下去之后，这个经济会越来越糟。那这个很多企业拖着，他也要花钱的呀。这企业只要不关门的话，这企业就每天没收入，可也要支出啊。那这个事情把企业就慢慢很多企业就耗干了，很多企业就支撑不下去了。所以这个事情确确实实需要美国确实需要采取一点果断措施，把经济马上就得拉起来，否则这么下去确确实实是这不是总统选举问题了，是美国整个国家会面临一场灾难。而且到目前为止还有个大问题，川普就是说他在很多事情上给外界的感觉有点优柔寡断，说的多，做的太少，所以这件事情上对他来讲也是一个很不妙的事情。谢谢。我觉得很多经济专家，我想小明你也看到，很多经济专家现在预估啊，美国的经济到明后年都回不来，根本没办法回到目前在这一波疫情之前的水准，回不来。基本上几乎所有经济专家，没有一个经济专家说 OK， 我肯定像您能够像2008年金融风暴，或者像2001年的这个911恐怖攻击，在3个月、在半年回来。目前没有一个经济专家看好了。现在这个问题应该说，这一场经济的衰退不是美国一个国家，而是全世界，包括你看这些世界上的7大工业国，基本上都遇到了大问题。像日本还算是好一点，你看其他的几个国家，英国、法国、德国、加拿大、意大利、西班牙，对，这都遭到而且这些问题现在问题在于找不到解药，所以这是个最大的问题。也就是说，在这个武汉肺炎疫情武汉肺炎这个病毒找到这个疫苗之前，或者说找到这种特效药之前，这个灾难很难遏制住，所以这是个天灾，而且是人类历史上这场可能说损失最大的一场天灾。这个就是从经济上来讲，损失最大的一场天灾。现在死亡人数也这么多了，光美国就死了10万人了，这简直是没法想象的事情。所以现在的最大的希望就是寄希望于能够尽快的找到特效药和研制出疫苗出来，说能够遏制住这个病毒了，那么人们就敢于出来消费，敢于生产了，那这个问题解决了。如果这个问题解决不了的时候，那么其他的都是就是说很难办。但是现在这里边有一个大问题，就是说美国现在的这种检疫速度能不能追得上这种扩散的速度，这是一个大问题。比方说像韩国、日本，算是应该说是很成功的控制住这种疫情了。韩国现在这个增加的速度，基本上就是很低了，完全在这种控制范围之内。日本现在也已经控制住了，所以这里边日本解封了，日本昨天安倍解封了，对，所以说也并不是说绝对没有希望，但是关键就是说如何能够，就是说这个控制的这个跑在疫苗跑在这个疾病的前头，所以这是一个比赛的过程。如果我们的控制手段能够赶上这个扩散的速度，那这个事情就能解决。
也并不是说绝对是没有希望的。日本、韩国就是一个例子。欧洲好像现在确实做的，欧洲、美国做的比韩国、日本要差一些，他们应该学学他们的经验了，应该。美国这个检测真的很差。这个小明，我跟你分享一下我个人的一些感想啊。我没有想到美国的这个医疗跟公卫那么脆弱，我没有想到美国的经济那么脆弱，我没有想到美国的家庭会那么脆弱。这一波的疫情完全把这样子这种态势完全都暴露出来，我真的没有想到，美国那么样的强大的一个国家，它在公卫系统，在经济，在家庭方面那么脆弱，很多家庭现在没办法面对这波疫情，这是很惨的一件事情。我真的不晓得这个川普怎么样。而且我看了一下那个民调的内容，川普这一波的疫情，美国的所谓60岁以上的这个老人啊，这个所谓重病的这个比例很高，死亡的比例也很高。所以民调里面的资料里面显现出来，川普的这个很多传统的支持票流失最严重的就是在老人，还有加上没有大学学历的白人，也就是那些蓝领的，还有加上福音派那些人的这个所谓的传统支持川普上一届2016支持他的，在这3个方面里面是损失最严重的。那损失最严重反映在哪里？反映在佛罗里达，因为佛罗里达22%、21%的投票权是老人。佛罗里达还有在 Wisconsin、在 Michigan 还有在宾州，都是所谓的铁锈区跟所谓工业大城、跟工业大州跟这个农业大州。那佛罗里达是最有名的所谓退休大州啊。佛罗里达呢，整个经济是萧条的，迪士尼乐园根本现在没办法开放，老人又重病的几率很多，所以把这个情绪啊，家庭很多家里面的人就会把这情绪反映在对川普的这个选票上面。其实对川普是连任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危机啊。我觉得你在那边怎么看？你在那边怎么看美国？从欧洲怎么样看美国？确实，这个欧洲也面临这些问题都一样。就是说，现在这个问题上，实际上欧洲这次死亡的人数也集中在这种老人为最多次才是老人。这件事情上可能是整个这种现代国家的通病吧，因为这个老龄化一个问题，再一个呢就是这个欧洲这种传统的老人基本上都是单独居住，所以他自己要照顾自己，这个一旦有了问题，确实很难办。这个而且这里边本身年老了嘛，抵抗力各方面都比年轻人要差很多，所以这里边也有一个它的自然规律的问题，这个确实很难办。而且现在有一个大问题，就是老人的这种年龄越来越，就是说都寿命越来越长。对，没错。过去60、70岁算老人，现在60、70岁还是年轻人呢。哎，这个我经常见到这种80岁的儿子去看他那个老父亲去，哎，那儿子都80多岁了啊，去到老父亲那儿去看一圈什么的，转转，给老父亲弄点什么东西。这种情况在欧洲也经常见到，很普遍。哎，70、80岁的儿子，这个在欧洲非常普遍。所以这种情况下，你像这个100岁的老人，甚至100多岁的老人，这种情况，所以确实，他完全需要社会，完全需要这个国家来照顾，他自己不可能再照顾自己了。这个一旦遇到这种因为这已经打破了国家原有的这种平衡了。没错。哎，虽然像美国很强大，但是它这种平衡实际上是很脆弱的。这个一旦打破之后，它就没法维持了。因为正常情况下，这个是一个很弱的平衡。哎，老人他基本上能够被社会整个关注到，能够照顾到。可是，一旦病了之后，这个社会有更多的年轻人需要照顾的时候，那这个老人可能就要受到忽略了，或者说就照顾不到了。那这个事情是很难办的事情，尤其是像这种美国这种疫情来的这么猛，一下子从几万人一下子发展到100-200万人。我看目前为止，美国200万人恐怕也打不住这种情况。所以这个死亡人数10万人，我看现在这么下去，
恐怕会这个10万肯定要大超过10万。所以原来川普预计10万以内，现在看来这根本就不可能的事情了，是不是？搞不好10万，到11哎，月大选的时候，搞不好人数突破2万都有可能啊，是啊，20万都有可能。是啊，所以这个事情确确实实是很难很大的一个问题。而且这里边现在就是说从科学角度考虑，那么就是能够找到特效药，能够研制出疫苗出来，那这个是一个最根本的性的解决。如果但另外从一些措施上，比方像韩国、日本这种，虽然没有什么特效药，也没有什么疫苗，但是它的检测超过了扩散，那这个也行。所以这2方面就是说，从技术上和管理上2个方面都要能跟上，我想这个才能把这个疫情控制住。只有控制住疫情了，那么经济才真正能有动力，才能起来。否则大家都过着这种日子，他不可能去消费啊，也不可能去工作啊。谢谢。这个谈完老人事情，我们来谈谈年轻人的问题。我们下一个议题就是说，现在可能留学生锐减，美国大学可能会面临另一波所谓的关闭，产生浮动啊。我们也看了我们刚才民进的一些现场，香港也这1-2天慢慢有一些抗争，因为马上6·4就到了啊，6·4天安门的纪念到底香港会不会怎么样？加上9月份又有立法会的这个选举啊。那很多港人开始在浮动。事实上，在前一阵子，包括香港的首富李嘉诚，李嘉诚这一次基本上也是站在所谓的支持香港制定所谓国安法的人啊。其实李嘉诚的很多的财产资产都已经外移了。那我想小明你也很清楚，新加坡是这些香港人这一波外移的一个所谓的资金的这个终结站之一。在97跟97不太一样，97这个香港回归。香港的很多人资产跑到加拿大，跑到英国，跑到美国，跑到新加坡啊，少部分到台湾去。那这一次呢，香港这个国安法之后，开始港人到底会怎么样做？他们会不会逃难？要不要逃到台湾，或者逃到西方？那台湾跟西方到底愿不愿意接受所谓的这些香港的所谓的难民？这难民怎么样来界定？界定是因为政治破坏。那像台湾本来目前有所谓的港澳条例，有别于台湾跟大陆之间的所谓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它有另外一个特制，一个叫港澳条例，专门针对香港、澳门的居民的一个港澳条例。但这港澳条例并只能说给予当香港、澳门一旦发生情势演变的时候，给予香港、澳门居民必要的协助。那台湾一直一起来，我们先谈论这个议题。你觉得如果说这一波国安法之后，香港可能最近如果发生大规模抗争，或是有人开始在想要外逃，想要逃出去，你觉得台湾跟西方会接受这些所谓的香港难民吗？从目前来看，第一个就是说，英国它应该有道义，就是说在道义上有义务来接受香港难民。那么究竟到什么程度，我们现在很难说。毕竟这件事情上，这是需要花真金白银的。很多国家这件事情，当然就是说，香港毕竟跟大陆还不一样，香港毕竟比大陆要富裕很多。如果台湾的这种难民法迟迟不能出台的话，我想最担心的可能就是大陆的难民太多了，台湾根本没法接受，没法承受，这是一个大问题。但是香港的难民跟大陆难民应该说还是有本质的区别的，他们的富裕程度，他们的这种和台湾文化的这种相融程度，应该说，假如从台湾自身的立场来考虑的话，台湾应该放开接纳香港难民。第一个，台湾现在这么多年有一个大问题，台湾的人口出生率太低了，这么下去的话，台湾会失去活力。那么从香港移民大批年轻人过去的话，我想这对台湾的未来是有大大的益处的。香港可以说，香港年轻人的这种素质和他们的这种各方面的情况，应该说是在世界上是最优秀的一批人，台湾应该吸纳这批人。所以这是从台湾的立场角度考虑，应该说能够尽量的吸纳所有的愿意去台湾的香港人。另外一个问题，这个事情也要看中共这事情做到什么程度，香港人民的反抗到什么程度。真要到了这种类似，比方说
像这种南越的这种情况啊，美军撤离南越的时候，大批越南难民要逃跑的时候，这种情况，我想国际社会恐怕也不可能坐视不管。那么，眼看着香港出现大规模的人道主义危机的时候，国际社会坐视不管的可能性，我想也不是太大，因为这个情况毕竟非常特殊。那么就要看这个情况，看这个人道主义危机的严重程度对世界的这种压力。这里边也要看共产党的残暴程度和香港人民的反抗程度。在这个情况下，我想台湾应该有道义，在道义上有义务去支援香港人。当然，英国、美国，我想，另外，这有个大问题，就是说，香港毕竟这是一个城市，它人口实际上并不是很多。如果国际社会真正接纳的话，以香港目前的这种情况，我想还是能够把这个问题应对比较好的。另外，香港还有这么多的世界级的富豪，我觉得他们有义务，他们也该就是说资助啊，或者说通过其他渠道，比方说像李嘉诚，他的财产80%在海外了，他只有20%财产在香港，在大陆。所以像这种人啊，他们现在在香港，他们的财富都从大部分就是说和香港有关系。在香港出现灾难的情况下，危难的时候，我想他应该作为一个香港人，他应该帮助香港这些难民。当然，这里边有一个，他就说一个，香港有一部分人是完全可以，就是说通过这种，比方说英国的海外护照，这些人可以进入英国。那么还有一些人可以通过一些正当的移民，那么移出去。当然，对一些香港一些真正的难民，比如政治难民和一些经济难民，确确实实因为香港的破产而没法生存的香港这些人，我想国际社会应该就是说考虑去接纳。当然，这种情况我想要看最后时局的发展究竟到什么程度。现在国际社会，我想短时间内可能不会立刻拿出一个完整的方案出来，但是随着事态的发展，这个情况看看中共在香港会做到什么程度，这个对国际社会会有一定的压力。谢谢。对，小明，你讲的没有错。现在目前整个其实国际界也在看这个香港的情势的发展啊。那英国以前曾经是香港的宗主国，那彭定康前这个香港的这个总督也讲话了，就是说英国是对香港负有道义责任的哈。但是现在全球你也知道，欧洲像几个国家，英国、法国、意大利、西班牙都是遭受非常严重的这个疫情啊。他们自己在本身经济条件许可之下，有办法降阶吗？那像美国这个对中共的声量那么大，但是美国现在目前面临到很大的一个经济的问题，它能够做出多少出来？它能够公开宣示说欢迎这个香港的民众这个难民，或是怎么样界定到美国去，也是一个问题。那您刚才点出的问题，台湾为什么迟迟一直没有难民法？从早期东南亚的这个一些国家的难民，加上中国，最主要是中国大陆难民，台湾小啊，现在人口2300万人，你点出一个问题，没有说香港的有些特殊专才或者金融人才可以到台湾来用专业身份或投资移民身份，现在都可以。其实现在根据现在的港澳条例的话，其实台湾对香港的一些居民跟一些专业人才跟一些投资是相对的开放的。我们台湾现在目前也不允许大陆人到台湾工作，或是到台湾投资，是不允许。但是对香港是开放的。但是蔡英文最近这一次面临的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难民法要不要设立？因为难民法您刚才点出来了，这个台湾一直没办法设的原因，是因为大陆要来的难民太多了，没办法接受，台湾没办法复合起。那万一来个100-200万、200-300万。200-300万、2000万都有可能啊！对，我当然知道，所以不可能啊，台湾没办法接受啊，台湾没办法 accommodate 这些人啊。那你不要讲，这没有错。就像两岸开放所谓旅游之后，为什么台湾是对大陆是有吸引力的？大陆人口那么多，事实上对那些40-50岁以上的人来讲，台湾曾经是在整个大陆来讲的话，是那时候发展是最好的时候，他们都想来台湾看一看。所以为什么两岸开放这个旅游之后，那么多人跑到台湾来的原因？所以你刚才点出了，万一来2000万人，台湾怎么接受？这台湾没办法接受的事情。所以蔡英文最近这2天很惨啊，被香港人骂得很惨。他认为
他没办法立专法，没办法弄难民法，没办法资助香港，等于是他抛弃香港。尤其去年他选上，今年年初他选上，是因为去年反送中，这是他的表态支持香港人，这个民进党的大力支持，甚至民进党自己的这个所谓的干部都跟香港的那些所谓的黄之锋那些人都是挂在一起的，对不对？你怎么样看待蔡英文现在的所谓的进退维谷的这种情况？当然，这个里边有一个很大的现实问题，毕竟现在就是说台湾它的这个容纳量是很有限的，这么一个岛，这么就是说它的经济各方面的情况，这是一个现实所在。当然，昨天啊，蔡英文已经表态要制定专案来专门应对这个问题，就是说在最大限度内帮助香港人民。这个苏院长和他们都表态这个事情要做一个专案，所以这件事情上，当然他们现在还没有到这种就是说就是放弃对香港人的支持，只是口惠而不实质，到现在还没有这种情况。蔡英文目前的表态应该说还是非常正面、非常积极的。当然，这个事态发展到什么程度，这个事情就是说刚才我提到的，要看。假如香港人确实到了活不下去的地步，那这些事情上，应该说不单单是台湾的责任，这是整个世界的责任，都让台湾来承担，这事情确实也不公平啊！这件事情毕竟台湾的国力在这儿摆着呢，它就这么点地方，就这么点资源，你假如把香港的700多万人都移到台湾去，那台湾肯定吃不消的，这是一个现实所在。所以，比方说，日本也可以接纳香港人，韩国日本、韩国这些亚洲国家，那么应该说是最容易吸纳这些香港人的地方。这个而且也比较很容易适应，在文化上、语言上各方面，香港人对日本这个文化也很熟悉，所以这些我想，这都应该没有问题的。所以。假如像日本，比方说日本有1亿多人口，增加100-200万人口，大概对日本不是什么太大的影响。那么像美国3亿人口，如果增加200万人，那影响更小。所以这样的话，比方说欧洲接纳100万，美国接纳200万，日本接纳200万，台湾接纳几十万，我想这香港问题也都解决了。所以这关键要看国际社会它的决心在多，就是说国际社会有多大的决心来解决这个问题。如果国际社会真拿出这种决心出来的话，我想中共也就怂了。这件事情上关键在于这种力量对比，谁态度比较坚决、比较强硬的时候，我想这一方他就另一方就得会掂量，这么抗下去的时候会有什么结果？真要香港的不要说走600-700万人，香港真正走200-300万人，我想这对中共来讲也是个不得了的大事情，香港也就完了，那香港的人才基本上就走空了。所以那中共只等于收过来香港那块土地，那点土地在中国也不过是1%而已，那个微不足道点地，但是造成的损失可太大了。那损失那对中国来讲，那比等于是彻底被抹掉了一个大城市，那不得了的事情啊！所以这个对中共来讲是绝对的得不偿失的一件蠢事干的。谢谢。你觉得美国会开这个香港难民这个大门吗？有可能吗？我们现在当然，我现在还不能，我没有这种绝对的把握可能不可能。我只是认为，美国有义务在道义上，在各方面，美国都有义务来接纳香港人。但是我也说过来，就是说，香港难民不是美国人的包袱，这一点美国人应该要很清楚。香港人走到什么地方都是最勤劳的一批人，他们是最能干的一批人，而且最肯干的一批人，也是最会干的一批人。你可以看一下，香港人跑到世界各地，他们过得都比当地人过得好。他们在香港人到了世界任何一个地方，他们都是当地的在经济上，我们不是说别的方面在经济上都是最富裕的一批人。他们受的教育，他们的儿女们受的教育，也都是当地受教育最好的一批人。所以这一点来讲，对于任何一个国家接纳香港人是接纳了一笔财富，而不是负担。
这是一个很大的事情，需要特别提醒各位的。谢谢。确实你讲的没有错，香港在整个亚洲国家里面，它的英文水平跟国际化是最早的。其实早期来讲，台湾很多人在学习西方一些所谓的技术的时候，也是都会到香港去取经的。而且我想小明你也很清楚，这个香港的英文程度，因为受到这个英国殖民地的关系啊，所以英文教育的关系，所以它的英文程度跟国际的这个流通是基本上是比较强的啊。这个我们看看吧，看看今天美国，看看国际，看看英国的态度怎么样。台湾这几天可能也会有这个到底这专案怎么样办理啊，也会出来。不过过去几年，每年申请到台湾移民的专业移民或是投资移民的人数都在上升当中。根据台湾的所谓的出入境的这个移民署的这个所谓的一个资料啊，大概每年都增加，比前几年都增加5000人。我们再看看第三个，我们就想跟小明来谈一下这个美国的经济。